是吧？是什么让陈赫赫哥开怀大笑并唱起了歌？哇，这有钱跟风啊！这是在挤牙膏吗，兄弟们？说一下，挤一下，哎，说一老婆下。是谁？不说不说，我你在地爸在下，哪？我在地下。可能会有踹门。哎，哦，趴下趴，啪啪啪，呵呵啪。哇，我跳弹了。我机房跑了。完了，我这个位置，我们俩的位置，我在，快上来！我在边上，我在知道，边上，在这，尴尬。我卡着左边，我来帮你们。我右边跑不了啊。在哪？冷库跟那个金库，冷库跟金库二楼门口，就在那条长廊。我来了，我去厨房了。我们俩是动不了，起不了身。没事，我帮你打。太致命了。往右走了。没打死一个。哎，我死了。好一个我帮你打。What the fuck？ 好嘞。我裂开。十八。十八死在哪里啊？你的包在哪儿啊？我包。哎呀，找几个弹罐，十八的弹罐一个，看这还有没有弹罐。不行，我没有弹罐。刚才包跟谁学的呀？跟谁学？只能这么说，每次都想呼喊他的名字。哒哒哒哒哒哒哒。有一天晚上，梦一场，你白发苍苍，说带。我流浪，我还是没犹豫。